访美最后一晚，韩国瑜压轴演讲，幽默比喻，全场笑声不断。韩国瑜非常好，做得好的，但很多夫妻老夫老妻长期不讲话，不管住在台湾跟海外，最近开始有话题了，他挽救了很多，他挽救了很多婚姻上的，不要说危机，不好意思，婚姻上的低潮或者婚姻上的冷漠。韩式金句妙语如珠，既说韩流解决了婚姻低潮，也拉近了亲子关系。老爸老妈八九十岁，青春恢复过来，每天叫着儿子女儿赶快看一下这个电视，韩流又来了。我所接触到好多好多韩流带来很多很奇妙的变化。韩国瑜更用娘家来比喻侨胞心中的台湾，获得侨胞的热烈回响。各位就像嫁出去的女儿一样，人到了异国，家还在台湾，嫁出去的女儿会希望自己的娘家家道中落吗？还是希望自己的娘家所有的事业所有的名声越来越棒棒，让自己嫁出去的女儿觉得深感有面子？而争辩时事，韩国瑜更是不改大炮性格。所以这两三年来，很多台商朋友，将近百万的外商，在中国大陆头都抬不起来，讲到台湾的民主政治，不知道该怎么规划。我们要虚心，冷静下来思考，到底台湾民主政治走到今天这一步，请问我们还值得骄傲吗？我们没有办法带来笑容。没有办法带来廉洁正直，我们没有办法让台湾人民过好日子，真的鬼混了二三十年。韩国瑜点出目前台湾的民主政治困境，也真情流露，谈到曾经历的政治生涯低潮，但也因为低潮让他更了解人民的需要。一跪一见面，交情难现，生命经历高潮跟低潮之后，会沉淀很多真实的事物。我看清楚，看清了社会，看清楚了人心，更重要的看清楚了自己。所以现在我再重出政坛，我整个想法做法已经全然的改变，我一定要回归到我们身为政治人物，我们承诺人民那最真实的点，一心一意为人民来做事情。接地气的语言，韩国瑜堪称金句制造机。演讲过程中掌声不断，让离乡数年的侨胞对韩流更有共鸣。记者综合报道。